大家好，在今天白天的天气形态来说，你会感觉到中午的温度舒适之下有点偏暖，像在台北跟板桥中午的高温可都已经接近到 27.9 度、 27.8 度了，中午的温度暖，但早出晚归的朋友会发现到天气仍然是凉飕飕，有点偏冷。像清晨呢，最低温的地方就在的嘉义只有 12.7 度，所以提醒大家要特别注意哦，日夜温差相对的是比较明显，早出晚归要特别留意了。那明天啊是周休假期，这也是过年前的最后的一个假期，许多朋友可能要采买年货，要大扫除。那我们就来看一看这未来的一个礼拜的天气状况了。先来讲到礼拜六、礼拜天了。日夜温差真的非常的明显，中午的高温到达了27度的高温，而到了早晚的温度形态来说是一个比较偏凉有点冷的状况，所以要提醒大家特别注意的是早出晚归穿着方面要保暖。晴朗的天气在礼拜六跟礼拜天这两天的时间，温度的差距来说虽然明显，但是呢天气好，你适合洗衣服、晒被子、洗车，这几天都还蛮不错的。周休假期天气晴朗之下，要特别注意一件事情，就是清晨容易会有一些雾的状况出现，尤其在台中的平原空旷地区、云嘉南平原空旷地区，清晨出门行车要特别的注意咯。接着到了下个礼拜一的时候，那时候离放假还只剩下两天的时间了。在周一的时候呢，有一点点微弱的东北风进来，会飘点雨。哪里会飘？台北的东边会飘，北部海岸线会飘，再来东北角、基隆、宜兰这几个地方会飘，其他地方不会飘雨哦。所以呢，只有往北往东有一点点雨，但是呢，在这桃园以南一直到南部的恒春，还有包含的花莲以南，全部都是天气晴朗。因为最主要受到的就是一点点微弱的东北风影响，礼拜一有点影响，星期二没影响了。这放假的前一天，大家会感觉到的中午的温度是舒适的，早出晚归的朋友穿着要保暖，因为早晚的温度形态来说有一点点偏凉，但中午的温度暖之下呢，刚好这一天有许多的朋友开始要返家了，天气状况来说呢还算真的蛮不错的。但是你等到小年夜这一天第一天的假期开始的时候，我们的天气状况要有变化咯。小年夜，华南的云带将要逐渐的东移了，要转雨了。温度部分有点凉，但没有太凉，因为只有微弱的冷空气影响。礼拜三的时候呢，也就小年夜这一天会有点雨，但是呢，到了星期四的时候，除夕当天的时候呢，整个中部以北有雨，南部地区的雨会少下来。接着到了初一这一天的时候，南部的天气要转晴了。可是呢，往北走的朋友还是注意到，在大约在新竹以北的时候，云层多，有点降雨的机会。而到了初二以后呢，天气状况全部都开始好转，所以啊，这放假的第一天的雨的状况来说，也就小年夜这一天，从北到南会受到华南云带的影响。来看到这张卫星云图了，北方有云带正在逐渐的往东的方向走，微弱的系统正在东移，但是纬度的部分比较偏高一些，所以对我们台湾来说没有影响。所以在今天台湾上空吹着偏东风之下，只有东半部地区是早晚云层量多，西半部地区全部都是天气晴朗。但天气晴朗之下要特别注意的就是清晨的时候温度偏低，再来一个天亮之前会有一些薄的雾的状况在中部跟南部的平原空旷地区，而马祖金门也有一点点机会哦，不过都只是薄雾，并不是浓雾哦。那接着我们看到这张地面天气图了，地面图上可以看到北方的高压系统正在逐渐东移，还有一个小的高压系统正在东移当中，明天这个高压东移，但对我们台湾上空没有太大影响。所以呢，在明后两天这个小的高压系统东移的过程当中，只有一点点微弱的偏东北东风吹进来，早晚的温度会比较偏凉一些。不过目前呢，在大陆的四川一直到华南地区这边有一些水汽带正在发展当中，这就是华南云带咯。华南云带的水汽还没有逐渐的东移，但是等到了礼拜天的时候呢，它逐渐的过来了。而到了星期一的时候呢，水汽带还没有到，可是呢，到了下礼拜的时候，水汽带逐渐的到达我们台湾的上空，所以目前看起来下周三的时候要注意的就是水汽要逐渐的进入了。下个礼拜三，当华南云带逐渐的东移的过程当中，会使得我们从北到南云层量增多，山区的部分都有雾的状况。但是因为从周二的温度是偏暖的，到周三的时候云层进来的时候，伴随着可能在水汽刚进入的时候，会伴随着还会有一些雷雨的现象出现哦。所以啊，下周三天
气要变了，也就是我们假期的第一天。不过到了除夕当天的时候，南部的天气好转，北部地区还是有雨。到了初一的时候，天气再度好转，各地天温度状况来说，降幅的部分并不多，只有在一些微弱的东北风影响。来看明天喽，明天的天气晴朗又舒适，中午的温度形态来说偏暖，但是早出晚归穿着要保暖哦。中部地区日夜温差非常的明显，尤其在云嘉南平原空旷地区，南部地区中午高温恒春半岛可以到达了28度，东半部地区也是晴朗的好天气。那外岛地区的早晚温度马祖比较偏冷。未来一个礼拜我们可以看到明显的变化，时间点会在周三的时候受到华南云带的影响，周四的雨程又减少，周五的时候也就离初一的时候天气好转，外岛地区的温度在周三的时候也是要特别注意，所以要提醒您清晨的时候有局部性的雾哦，清晨出门行车的朋友要特别的留意。